为什么文胜老爷子要在老焦的掌心亲手刻下那道重若千钧的福字烙印？这头为了画龙甚至连亲生骨肉都能吞噬的万年老焦，真的配得上儒家圣人如此逆天的大机缘吗？在我看来，这其实是撕开了修真界最残酷的生存潜规则，在这世道懂得低头认怂，往往比长着一副锋利的獠牙管用的多。哦，你们也是蛟龙啊？儒家圣人的规矩，蛟龙在岸，见贤则避，遇胜则前，老朽不曾遗忘。善，见者机缘。啊，如此大的机缘，莫非您是那位？说实话，看到这一段的时候，我是懵的。这老焦为了补全化龙的法理，一口气吃掉了自己的7个子女，身上背着的因果业障简直大的能捅破天。这种放在别的小说里绝对活不过3集的大反派，文胜凭什么要保他？最表层的动机，其实动漫里老秀才自己就嘟囔出来了。罢了，自己的徒弟自己管，自己拉的屎自己擦。这话说得很直白，因为老秀才的徒弟崔东山跟老焦做了一笔交易，让老焦去给大黎的一座新书院镇守山水气运。但问题是，老焦满身血债和业障，就这么让他去镇守一国文运，那根本不是去送福报的，而是去送瘟神的。估计用不了多久，当地就会连绵灾祸。所以文胜出手赐下这个福字，第一层意思就是强行帮徒弟擦屁股，洗掉老焦身上的部分业障，顺便帮他遮蔽天机，躲开那个发誓要斩尽天下真龙的斩龙人。这就相当于直接给老焦发了一张免死金牌。但咱们不妨往深了想一想，天下蛟龙千万，为什么偏偏是他程水东能接住这泼天的富贵？他到底有什么过骄之处？我觉得这恰恰是因为老程是整个龙族里活得最通透也最识时务的一个。你对比一下他那个在黄庭国当寒食江水神的蠢儿子就知道了。姐姐，不兴风作浪，好为蛟，更何况在黄庭国从来就没有什么天理国法人情，只有一条800里寒食江途经8郡3州。他儿子仗着受了朝廷敕封，就真把自己当万年前高高在上的神明了。为了贪图香火，暗地里搅弄风雨，根本不把人当人看。这是一种极其傲慢且短视的掠夺心理。可老焦程水东活了上万年，他太明白，如今的天下已经是人族当道了。别觉得修为高就了不起，你吃水族果腹，我吃你们聚拢气运。那个占据一副远古蛟龙遗退的摧残，自然也能吃掉我。说到底，天地修行大生意，终究是有赚有还，才能长久。他心里的算盘打得很精，自己这蛟龙之躯想活命想破境，就绝不能再走以前作威作福的老路。所以他领悟出了神人之间的道理，你不能去榨取凡人，而是要化作人形去真正庇护一方水土。你让老百姓过安稳了，老百姓才会打心眼里给你上香，有了这诚心诚意的香火，你才能重塑金身。这是一种为了长远生存主动放下身段去互惠共赢的求生智慧。而在动漫里有一个极其微小但特别戳我的细节，当老秀才突然登场，强大的威压降临那一瞬间，程水东下意识的肢体动作是什么？他立刻伸出手臂，把仅存的女儿死死护在了自己身后。就这一个细微的动作，让我对这头吃过自己孩子的凶兽有了改观。他入世化作凡人，体会红尘，身上已经逐渐生出了属于人的感情和羁绊。他不再是那个只知道杀戮和吞噬的冷血爬虫了，他的心里开始有了想要守护的东西。这种心性的转变，才是文胜愿意拉他一把的根本原因。那么文胜给的这个福字到底意味着什么？表面上他是指引老焦未来去担任大福书院的山主，但在我看来，这更像是一种直击灵魂的敲打。福其实就是福，天上有斩龙人盯着，地上有儒家规矩管着，你敢不服吗？文胜是在明明白白的警告他，既然你心里有了牵挂，懂了人间的规矩，那就给我老老实实盘着，收起你龙族的傲气，去人间的红尘火宅里历练。要想当真正的圣人，化作真正的真龙，你就得从在泥里摸爬滚打开始。每次回味这段剧情，我都觉得这头老焦太像现实里的我们了。刚踏入社会时，谁心里没住着一条想逆天改命的真龙？可挨过几次社会的毒打后，我们都学着变成了那头藏起爪牙的老焦。我们在职场里伏低做小，咽下各种委屈，就像程水东下意识护住女儿那样，向现实低头认怂，真不是因为我们骨头软了，而是因为身后有了家人，有了比面子更重的羁绊。或许剑来里的这个福字，就是留给成年人的一道题，看透残酷的规则后，选择隐忍蛰伏，到底是被生活磨平了棱角，还是为了有朝一日能真正一飞冲天呢？不知道屏幕前的你还在做那条横冲直撞的恶龙，还是已经学会了写下属于自己的那个福字。